1921年，西班牙加利西亚海岸，一艘满载移民的游轮在去往阿根廷的路上触礁沉没，213人不幸遇难。小岛上的三名女人划着一艘小艇深夜出海，救下48人。记者奉命前往调查，却发现这起意外很有可能是人为的，而这三名救人的女英雄就是第一嫌疑人。今日电影《谎言的岛屿》根据真实事件改编，结局绝对想不到。这里是西班牙的救赎岛，海域暗礁遍布，奇石林立，十分凶险。救赎岛是某位公爵的领地，岛上的数十名佃农全部都是公爵的手下的奴隶。大清早，青壮接到命令，集体出海到大陆上采购物资。岛上只剩下12个女人和2个男人，其中一个是长相斯文帅气的牧师，兼职看守灯塔；另外一个是岛上的监工，此人长相凶狠，脾气暴虐，仗着手中的权力作威作福。公爵不在家，监工称大王。这12个美女都是监工垂涎的目标，年轻漂亮的玛利亚首当其冲。监工命令玛利亚一天之内上供交租，否则就要嘿嘿嘿。你看这干巴的土地，连种子都没种下，哪来的粮食交租？这不明摆着欺负人吗？玛利亚越想越气，气到半夜抄起镰刀去和监工理论。玛利亚的姐姐何塞法唯恐妹妹吃亏，赶紧追上去。果真见到玛利亚和监工抱在地上打滚，打得不可开交。何塞法帮忙拉开监工，而玛利亚一腾开手，立马用镰刀划开了监工的脖子。虽说监工死有余辜，但这事儿要是传出去，姐妹俩恐怕也不得善终。于是他们一不做二不休，摸黑把监工的遗体丢到大海里喂鱼。姐妹俩刚刚离开，海面上就发生了震撼的一幕。今夜海上起暴风，一艘巨大的游轮紧急避险，直直朝暗礁区冲来。所有灯光瞬间熄灭，船上260多名生命之火也被无情的大海吞没。不多时，海面响起此起彼伏的呼救声，那声音是如此的急切，在灯塔值守的牧师隔着这么远的距离都听到了。在岛上的总指挥监工莫名消失的前提下，牧师临时组织佃农们联络外界到海岸上组织救援。此时海面的风浪依旧，而且又起了伸手不见五指的大雾，光线良好的情况下，佃农们尚且不去暗礁区，更何况如今这情况。可是遇难者的惨叫声就在不远处，玛利亚不忍见死不救，带着姐姐何塞法和好姐妹珍妮冒险出海救人。出发前，有经验的老人叮嘱他们，千万不要被溺水者缠住，如果他们打翻小船，你们就全完了。三姐妹从港口出发，看不见航道，就听声辨位，越接近海难核心，惨叫声就越发浓烈。一名溺水者抓住小船拼命挣扎，剧烈的摇晃让小船倾斜，失去平衡。情急之下，珍妮用船桨打断了那个人的手指，那名溺水者落水之后再也没有浮上来。三个女人的心情很沉重，都心照不宣地选择沉默。好在他们又搭救了另外一名落水的妇女，才稍稍缓解了心中的愧疚。经过一夜的努力，他们找到最后一艘幸运的救生艇，带领绕过暗礁区解救了48人。这些幸存者被当地居民妥善安置，然而更多肿胀冰冷的遗体被放置在空旷的海滩上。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，在天灾面前，人类并不会因为生而为食被网开一面。正因为如此，玛利亚和塞法和珍妮奋不顾身出海救人的行为才值得被歌颂。一个公开表彰会为他们发放奖金，岛上的其他居民也得到一笔不小的红包。然而这起海难事件尚有诸多疑点，比如被打捞上来的遗体，有的被剁掉了手指，有的被掰掉了大金牙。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特征，身上的财物全部莫名消失。公爵解释说，海上风浪大，遗体撞礁出现损坏十分正常，这事儿也就不了了之，迅速结案。高官前脚离开，记者随后登岛展开调查，要对此事进行报道。采访的时候，他发现玛利亚三人的状态不对劲。正常情况下，成为救人女英雄，被人称颂，获得奖金，不说高兴和自豪，也不至于哭丧着脸吧。而玛利亚他们却表现出超乎常理的愧疚。他说，虽然他们救下了48个人，但是那遇难的213人呢？若他们再加把劲，或许能救更多的人。这番真挚的话让记者无地自容。多么美丽的小岛才能培养出这么淳朴的女人啊。他安慰三个女人，海难是场天灾，一个年久失修的灯塔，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雨，一个没有青壮年的小岛和一个失踪的监工，种种场合造就了这场意外。他们本可以安全地守在小岛上，等待海军派出救援，但灾难发生之时，你们勇敢地站了出来，这是那40多名生还者的幸运。
记者离开之后写了一篇赞颂稿，整个西班牙都知道这场可怕的海难中出现了三个女英雄。而此时此刻，三个女英雄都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。玛利亚和何塞法担心杀害监工的事情暴露，而珍妮愧疚那天晚上敲断了一名溺水者的手指，间接导致那名溺水者死亡。有句老话说得好，怕什么来什么。令玛利亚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这世间最危险的交通方式莫过于飞机和轮船。虽然事故率不高，可一旦出事基本上没有生还的可能，而且大概率连遗体都找不回来。救赎岛海难中遭遇不幸的261人，部分遗体被海浪送回陆地，还有更多被捡向大海深处。杀害监工并抛尸大海的玛利亚担心丑事暴露，日日在海上守望。果真，最令他恐惧的事情发生了，大海嫌弃监工生前作恶多端，若不干净把他吐了回来。玛利亚把监工藏在礁石下，立马跑回家叫姐姐，他们打算给监工捆两块石头重新抛进大海。然而当姐妹俩抵达藏尸之处，竟然意外地发现监工的遗体不见了。是谁带走了他？那个人又想干什么？敌暗我明，在不知对方真实意图之前，玛利亚只能走一步看一步。与此同时，记者的文章大爆，报社传来消息，希望继续跟进事件，深入挖掘。于是记者再次来到救赎岛，而此行让他发现了这次海难的阴谋。玛利亚救下的那名妇女难以走出丧子之痛，日日守望码头，渴望奇迹发生，让他带着两个遇难的孩子回家。这名妇女告诉记者，海难发生之时，她正好站在甲板上吹风，因此看到了奇怪的景象。小岛晚上本该只有灯塔指引航向，但她却看到了两道奇怪的亮光，游轮正是由于错误指引才闯入暗礁区，沉船遇难。再结合所有死者身上的财物全部消失不见的事实，记者脑海中浮现一个大胆猜测，有人故意制造海难从中牟利。记者找到何塞法，了解当晚的情况，提出了自己的疑问。何塞法因为监工遗体消失之事压力巨大，迫切的需要一个宣泄口，便讲了一个有关灯塔的古老传说。然而玛利亚唯恐谋害监工之事暴露，还没等故事讲完，便十分不友好地带走了何塞法。身为救人英雄，不但不感到自豪，还试图阻挠探查真相。记者心中疑虑更甚，他决定暂住小岛继续调查。更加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好像大部分人，这个看似民风淳朴的小岛无人欢迎记者入住。最终岛上的傻子给记者找了间柴房，这个傻子是监工的儿子，本来是个正常人，但是监工不干人事，硬生生打瘸了他的腿，打坏了他的脑子，连他的母亲也深受其害，日日挨揍。记者对这个凭空消失的监工十分好奇，于是向傻子打探，没想到傻子却说监工既没有消失也没有逃跑，而是死了。记者想要继续往下问，傻子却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监工什么时候死的？为何而死？种种疑虑在记者头脑中铺开，他下意识地把监工之死和海难联系起来，说不定是发海难财的那群窃贼遇见监工之后将其杀害。事情的关键又回到最初的起点，就是那奇怪的两道光。记者拜访看守灯塔的牧师，牧师说救赎岛不受政府重视，灯塔年久失修，等了两年都没能换个灯泡，经过这次海难事件，政府肯定会拨款重建灯塔。这种亡羊补牢的做法或许没错，可是210条命的代价实在太大了。牧师心情沉重，也不想和记者过多交谈，记者也不强求，问了最后一个问题，他想听一听完整版的灯塔传说。传说以前有个恶魔会在夜晚把手电筒绑在牛角上，手电筒摇摇晃晃，灯光一闪一闪，就像海上的灯塔，海上的航船受到误导就会偏离航线，触礁而沉。这么说，海难当晚小岛上确实很可能出现了两道灯光。深夜，记者提着油灯到海滩做实验，结果证明油灯灯光微弱，不可能吸引到航船。而这座偏居一隅的小岛上好像没有手电筒这种高级货，难道引发海难的罪魁祸首是传说中的恶魔？记者苦思无果，线索到此中断，只好收拾包袱滚蛋。记者离开那天，玛利亚和何塞法在远处的山坡上守望，这个较真的家伙一走，他们就安全了。小岛短暂地恢复了平静，暗恋牧师已久的玛利亚以借书为名对牧师展开攻势，救赎岛岛花一出手必拿下。不久，政府在城市举办表彰大会，玛利亚出于愧疚带上了监工的妻子，
四个土里土气的佃农与精致的城市格格不入，他们如小鹿一般惴惴不安，呼吸急促，身体比冰块还僵硬。市长把奖牌挂在玛利亚的脖子上，宣布政府财政和慈善机构将会捐献一大笔钱，用于奖励救人的女英雄，改造救赎岛的基本设施。一群高官政要轮流站在身边合照，聚光灯下掌声此起彼伏。此时此刻，他们既是主角也是配角。玛利亚好不容易找到时机到阳台上透气，没曾想正撞见记者。看他成竹在胸的样子，显然并未善罢甘休。记者离开救赎岛后，慈善机构的工作人员向他提供了一条突破口，可以去找失事船长探查消息。可是当记者联系船长的时候，发现船长已经出国了。种种迹象都在表明，这件事背后还有更大的阴谋，而他抽丝剥茧也即将抵达真相。农妇扛着叉子回家，却被傻子拦住去路。只见傻子揪住农夫的衣领，要一亲救赎岛岛花的方子，而农夫可不惯着他，一叉子扎穿了傻子的脚。傻子作为小岛上最底层的存在，想得到玛利亚难如登天，而现在他抓住了玛利亚的把柄，傻子以监工之死做要挟，逼迫玛利亚屈服。可是玛利亚十分硬气，她狠狠扎穿傻子的脚，对傻子说，有本事你就到处宣扬，岛上谁不知道监工最喜欢揍你这个傻儿子，你才是最有杀人动机的那个人。玛利亚扬长而去，傻子窝窝囊囊，一点办法也没有。回过头来越想越气，托人传消息让记者再次登岛。记者也很惊讶，怎么几天不见你两条腿都瘸了。这句话无疑是狠狠的羞辱。傻子话不多说，干了一口老酒，带记者来到海岸上。原来监工消失的遗体被傻子藏了起来，经过这么多天已经开始腐烂发臭，但记者仍旧一眼认出脖子上的巨大伤口。很明显监工死于他杀，傻子告诉记者是玛利亚害了监工，而且他亲眼看到海难当晚玛利亚拿着手电在海礁上晃悠。多么可怕的真相，记者火速写了一篇报文，救人英雄竟是谋财害命的窃贼，头版头条引起巨大哗然。原本应该拨付给救赎岛和玛利亚的奖励金也因此是暂缓发放。事情还没完，记者又联系到了海军警卫队，对玛利亚的住所进行搜查，力求人赃并获。然而众人忙活了大半天，愣是没找到手电筒，也没找到一件值钱的财物，连出警的士兵都开始埋怨记者胡乱猜想。目前只有一具遗体和一个傻子的证词，根本无法说明玛利亚就是真凶。记者骑虎难下，找到当日被玛利亚救下的妇人，希望她能提供证词，证明当晚小岛上确实出现了两道灯光，指认玛利亚就是灯光的制造者。谁知那名妇人见到玛利亚之后，回想起救命之恩，这场海难已经夺取了200多条性命，她的两个孩子也葬身其中，难道还要更多的牺牲吗？妇人临时变更口供，坚称什么也没看到。调查告一段落吧，但真相不会被淹没。这天玛利亚去找牧师借书，正巧牧师不在家，于是他擅自打开衣柜感受心上人的气息，却意外发现一个白麻袋。玛利亚好奇地打开它，发现里面装着许多金银珠宝，很显然这些都是从遇难者身上扒下来的财物。玛利亚心中牧师圣洁高贵儒雅的形象瞬间崩塌，他质问牧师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面对铁证，牧师只能坦白，原来公爵早就知晓游轮渡过的消息，所以特地命令所有青壮出海埋伏。海难当晚，他熄灭了灯塔的灯光，而傻子拿着手电筒把游轮引到了暗礁。游轮失事后，埋伏在海上的青壮搜刮到这些财物，公爵不但能捞取这一笔，事后还可以申请财政拨款修建灯塔，一石二鸟。而出现玛利亚这个救人女英雄，获得政府表扬，名利双收，实属意外之喜。关于监工之死，玛利亚也不用愧疚，因为傻子对监工怀恨在心，早有铲除的想法。只要玛利亚保守海难的秘密，监工之死的真相也永远都不会被人知道。玛利亚失望至极，拒绝答应条件，到礁群上去找监工的遗体，被牧师用船桨打倒。公爵有钱有势，会压下所有的非议，纵使他们把真相说出来也无济于事。玛利亚不信邪，结果发现监工的遗体再次消失不见。与此同时，监工的遗体出现在他的家里，海军警卫认定傻子就是杀害监工的真凶，敷衍了事的结案。记者亲眼目睹这荒诞的一切，已经隐约猜到真相，却苦于没有证据公之于众。他无奈地离开这片海滩的时候，碰见了劳作的玛利亚。
这次，这个高高在上的记者诚恳地向玛利亚道歉。他说，那晚的真相你我都心知肚明，但有一件事可以确定，那就是你和你的同伴奋不顾身地救了很多人，谢谢你们。玛利亚瞬间热泪盈眶，活在愧疚中的她终于体会到了被理解的感觉。这片海岛依旧美丽，但玛利亚已经无法容忍她的肮脏，收拾细软和姐妹乘坐小船离开。电影《谎言的岛屿》改编自真实事件，围绕加利西亚海难事件设置了一个悬疑故事，剧情一再反转，经典的西班牙手法。电影用遇难的那艘游轮叫圣伊莎贝尔号，2021年1月2日晚因一场风暴撞上阿佩加尔岩石，当时由于各种因素，海上灯塔的穿透力只有2米，213人因此丧生。当时奋不顾身救人的女英雄阿塞法·玛利亚·西普里亚娜和一名不知名的妇女，因为偷取遇难者财物的谣言而被人不齿，渐渐遗忘。时至今日，仍有很多类似的事情发生，吸取教训，莫让英雄流血又流泪。